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崇明中医师。最近 COVID 人潮再起，常见症状像是喉咙非常的痛、咳嗽，甚至会有黄绿色痰，还有全身肌肉酸痛，甚至还会有很疲惫的感觉哦。那其实大家知道吗？COVID 像或者是说感冒，其实除了找专业的中医师做内科调理之外，其实也可以针灸哦。鱼际穴的位置，在我们看我们大拇指这一条赤白肉际处的分别这个地方。那我们就可以去抓我们第一掌骨的中间这个位置去按压，这就是我们的鱼际穴哦。曲池穴的位置就在我们手肘横纹的末端，与我们肱骨外上髁这个连线的中点，可以去做针灸哦。